这些黄金线今天带你关心，过年要开车出远门，赶快跟着黄金线给爱车大体检。方向盘出现抖动，绝对不是小问题，要怎么处理？正时皮带、刹车碟、盘、方向机、喷油嘴，怎么做行前检查呢？还有到底要怎么看轮胎的平衡有没有做好？车子出现的异音、出现抖动是怠速引起的吗？还是平时停车没有顾好？要怎么判断哪些地方出状况？出远门最重要的零件有哪些？怎么检查？如何翻新？锁定今天晚上 TVBS 地球黄金线。